主料有机芹菜200克，辅料醋3克，香油3毫升，鸡精2克，盐2克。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，将有机芹菜剪下来，摘洗干净，芹菜洗净切断，放入沸水中捉水捞出后，放入冷水中浸泡，捞出芹菜控水后放入碗内，加入盐鸡精和醋，香油拌匀，成品。烹饪技巧：芹菜捉水后马上放入冷水中，保持其翠绿颜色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